抚州西北部的三道沟镇，东与孤山镇接壤，南临兴民镇，西接老高川镇，北与庙沟门镇相邻。三道沟镇是市级文明镇，这里地形梁毛起伏，沟壑纵横。我是景向龙，大家跟着我的镜头，领略三道沟之美。三月的桃花开得也，一个小妹妹的风烈烈，风个摊摊酒个淡淡，撒个妹子长得好看，一对子悄悄数三道罗，好比咱俩是好多，你一来得靠靠，就是把你抱一抱，我的心太乱，我的妹妹我也生寒，你不能更大